好运小师妹带你看透他人的辛酸血泪。财神到，那个财神到，正月初5财神到，穿新衣戴新帽，敲锣打鼓放鞭炮。财神到，那个财神到，今儿个财神马上到，东家乐西家笑，家家户户乐淘淘，祈福财神好运到。I like it。怎么了？你累了，说好的幸福呢？我懂了，不说了，爱淡了，梦远了。你想要的，我却不能够给你我全部。唱明白，唱明白，我给不起。于是转身向山里走去。现在大家都要有媒体识别能力，不能单凭嘴上这些鬼故事就说这些财神爷都是诈骗。于是小师妹从广告上加入了几位财神爷的 LINE， 先介绍了娱乐城的优惠资讯，选择了有送6000元的信用版，储值版是没有送的哦。客服说明了原来这6000是不难提领的。注册信用版需要提供你的个资，有的只需要身份证，有的需要薪转证明。不要以为只需要身份证便利性很高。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